喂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芳汉语课堂。阿罗明喇叭，少芳，这有啥得咱家妈编的，就读来把嘞。阿苦，少、啊、芳喽，汉语第七册第十五课歌，就读立了脚呢。第十五课，骄傲，骄傲，骄傲，福气，福气。 福气，出发，出发，出发，终点，终点，终点，山坡，山坡，山坡，首先，首先，首先，通，通。 烘烫烫烫，暖洋洋，暖洋洋，暖洋洋，不知不觉，不知不觉，不知不觉，香香香，继续，继续。 继续，正正正，两两两，揉揉揉，张张张，到达，到达，到达，龟兔赛跑，小兔子的。 腿又长又有力，跑起来快极了。一天，小兔子在河边看见一只乌龟慢慢的爬着，小兔子就走了过去，骄傲的对它说：“你的腿真短，一定没有我跑得快。”乌龟听了。 不服气的说：“那可不定，咱们比一比吧。”他们从小河边出发，终点在山坡上的大树下。比赛开始，小兔子首先冲了出去，跑得很快。可是刚跑到一会儿，小兔子想。 乌龟没有我跑得这么快，我休息一会儿再跑吧。小兔子就在路边的一棵小树下躺了下来，阳光照在身上，暖洋,洋洋的。它不知不觉地睡着了。乌龟爬呀爬呀，爬,呀爬了半天才爬到小树下。龟兔赛跑。 第十五课《龟兔赛跑》啊。I can sing 啊，《龟兔赛跑》是啦龟是啦，累；兔是啦，有。赛跑是啦，A B 变样的《龟兔赛跑》用的呢，那个呢，A B 变样的。小兔子用的厉害，小兔子的腿用的厉害，起到刚。 又长又有力，是的，是的，呃，啊，是的，跑起来，肚比来家呢，快极了。原来干嘛？龙友问。一天，只野马、小兔子用个力讲，在河边，呃，本来赶集嘛，你别忙，看见一只小乌龟，就讲，你给这个乌龟慢慢的爬着，就讲。 ဖြည်းဖြည်းလေးနဲ့တွားသွားနေတယ်။ရှောက်ထုတ်子用ကလေးက就走了過去。ดูกาတစ်ချက်လျှောက်သွားတယ်။趙傲對他說馬那機鑽呢唄ပြောလိုက်တယ်။你得回爭黨沒有起တော့가퇴도록다ပဲ.你沒有跑的快被抓吧,ငါပြေးတာတော့မမြင်တော့ဘူး။ โกโก้เท้งน่ะเล็กเล็กกาหน้าถอนในขณะมาปู่ปูฉี比比่เดอซัวมะจีเนซวนเนี่ยပြောလိုက်တယ်နခေါ်ပုတ်တင်ဒါဗိမဲအဲ့ဒါကတော့မတေချာဘူးလေဇမားပြီးပြီးပါငါတို့ရှင်ပြန်ကြာစုဟာမန်ထုံးရှာခေါင်းတို့တွေကထုံးမရှာခေါင်းဒီဘေးကနေပြီးတော့โซฟาစာတင်ထွက်ควားတယ်ซงเจียนတို့ရဲ့တာဂက် 么，半等个在落，在山坡上，两公里跑马匹的，两公里跑个大树上，大树上耍的平局也哦嘛，对的。比赛开始了，第二步一个啥定义？小兔子首先冲过呃，土堆。小兔子用个那个首先把它马乌中冲到土堆。 差点被我一面老奶奶夸夸大嘞，跑得很快，追了哎呀面嘞！可是刚跑到一会儿，大妹妹，看那老鳖鳖的干嘛？小兔子想，用我那个身上嘞，乌龟没有我跑得这么快。乌龟那个那个，我比了老面面乌，我休息一会儿。啊，看那老那鳖了咋嘛？再跑吧。 他名，小兔子坐在路边的一棵小树下躺了下来。小兔子用个俚讲，坐在河边的一棵小树下，就讲南边马戏连北边的边，阿妈躺了下来，就讲奶茶来的，阳光照在身上。 你要自家多爱看到哥哥涂他的暖洋,洋洋的，暖暖涂涂里呢。他不知不觉的睡着了，对吧、啊？没得没得呢，一条大鼻乌龟爬呀爬呀，那个里嘎大嘞大嘞，爬了半天，你拄个老大鼻的卡吗？又爬到小树下，就讲。 第的本里阿、啊、古叫拉盖比，他看见小兔子睡得正香，心想：我跑得没有小兔子那么快，我不能休息。乌龟擦了擦汗，继续往前爬。一阵凉风吹了过来，小兔子睡醒了，它揉了揉眼睛。 睁眼一看，发现乌龟已经到达了终点。他看见小兔子，都刚用个不气来的，睡得正香。哎呀，那你猜猜呢？哎呦，你的新鲜谁他妈知道嘞？我跑的没有小兔子，我比那里没有小兔子那么快，用个力老么面目。 我不能收拾，啊啊！哪有那么皮肤乌龟那个那个擦了擦汗，都敢吹鼓都来的，继续伸了鼻头往前爬。还是过，都断了。一阵凉风吹了过来，一阵凉风沥沥沥的车吹了过来。再看哪呢？小兔子睡醒了。 这个李家牛大皮，他揉了揉眼睛，就感觉龙里哥哥来这，睁眼一看，小龙喷鼻药的出起来这，发现最前面乌龟已经到达了终点。这个李家能扫码、打难过、跳大格皮。声音沙个声都靠手机啊？那龟兔赛跑。 小兔子的腿又长又有力，跑起来快极了。一天，小兔子在河边看见一只乌龟慢慢的爬着，小兔子就走了过去，骄傲的对它说：“你的腿真短，一定没有我跑得快。” 会听了不服气的说：“那可不定，怎么比一比吧？”他们从小河边出发，终点在山坡上的大树下。比赛开始，小兔子首先冲了出去，跑得很快，可是。 刚跑到一会儿，小兔子想：乌龟没有我跑得这么快，我休息一会儿再跑吧、啊。小兔子就在路边的一棵小树下躺了下来，阳光照在身上，暖洋洋的。它不知不觉地睡着了。乌龟爬呀爬呀，爬,呀爬了半天。 才爬到小树下，他看见小兔子睡得正香，心想：“我跑的没有小兔子那么快，我不能休息。”乌龟擦了擦汗，继续往前爬。一阵凉风吹了过来，小兔子睡醒了，它揉了揉眼睛。 睁眼一看，发现乌龟已经到达了终点，骄傲不气，出发终点山坡，首先冲，躺，暖洋洋，不知不觉想继续站，两，柔真到达。 အခုလိုတရုတ်စာနဲ့ပတ်သက်ပြီးတော स स ့အကြောင်းအရာလေးတွေကိုတည်ကျင်တဲ့ဖြင်းရင်းနဲ့အလွယ်ကူဆုံးလေ့လာခြင်းယ်ဆိုလို့ရှိရင်တော့ရှောက်ဖန်းကို like and subscribe လုပ်ဖို့မမေ့နဲ့နော်